大家好，前几天一位朋友他提到说他的怠速不稳，一开始我是以为他的怠速就跟一般车辆一样是会往下掉，他的怠速正常的怠速不稳，一般的怠速不稳就是怠速会往下掉，然后会抖动，然后可能运气好就还会再回升。那一般来说会出现这种状况，多半啊，节气门脏了，或者怠速马达脏了，这是最直观的猜测。所以一般来说，都会先从这两个地方着手。然后后来，那位朋友他有拍影片给我看，结果他是拉怠速，他怠速是提高，他不是掉怠速，他是怠速提升。那后来我才想到，他有可能是电子节气门。因为以电子节气门来讲的话，现在很多车子几乎都是电子节气门了。电子节气门它省滤掉很多东西，它没有这条钢索了，它也没有怠速马达了，它可能甚至也没有 EGR 那个废气回收系统了。我换个方式讲好了，基本上引擎如果你的怠速是会自己往上升的话，有一个很确定的先决条件是怠速会往上升，一定是空气跟燃料同时增加，要不然你在空气燃料都不变的情况之下，引擎你要让它自己拉高转速，这几乎是不可能。所以我有跟那位朋友建议，就是说我有问他是不是电子节气门，然后那位朋友说对，他是电子节气门。这时候我才想到，他有可能如果是电子节气门的话，可能就是两个方向了。因为像刚刚有聊到电子节气门，它已经没有怠速马达了，它怠速马达基本上已经整合到它的电子节气门里面，它自己会去做修正，它那个蝴蝶阀会做修正去调整怠速。后来那位朋友是提到说，他因为他的车有支援 OBD2， 他用 OBD2 下去观察他的数据，结果他发现是，我没有记错的话，他是说他的节气门开机角度也有异常，然后他的空气流量计，他的那个流速的数据也有异常。当然了，这样子看起来就是可能，要么就是电子节气门出问题，要么就是空气流量计。我的感觉啦，如果是空气流量计异常的话，假设空气流量计异常导致它误判空气量增加，那电子节气门的怠速补偿机制它启动，它就是补油门，但是不太可能啊。我是觉得这个情况下比较偏向于电子节气门故障。在电子节气门上如果出现怠速会往上飘，就像我刚刚讲，一定是燃料跟空气同时增加。那再加上那位朋友用 OBD2 测出来的数据是空气流量计异常跟节气门异常，节气门的开气角度异常。那这样子就变成说有很可能是，如果运气好的话，可能空气流量计比较便宜啦。空气流量计异常，然后他误判空气 流量增加，他传讯号回去给电脑，然后电脑控制电子节气门的蝴蝶阀做大角度的开启。问题是，如果是空气预判的话，应该是。下雨了，误判，结果第二几滴又没下了。那回到刚刚的话题，如果以电子节气门来讲的话，怠速会无故提升，就是那也算是怠速不稳了。就是它的怠速不稳是提升的话，就像刚刚讲的，一定是燃料跟空气有增加。那如果是空气流量计错误的话，误判的话，应该直接来讲，因为以经验来讲的话，如果是空气流量计故障的话，当然它以我们这那个传统
节气们来讲的话，它多半都是会呈现类似 no go 的状态，因为朋友一定会增加。以电子节气们的状况来讲的话，如果是空气流量计故障，它应该是直接会传讯号回去给电脑，因为说实在话，以引擎来讲的话，它什么时候要喷多少油，什么时候要做任何动作，它会结合很多讯号、很多数据，它才去做出判断。当然，这个程式是写死的，可以重写是没有错，但是一般来讲，几位元的电脑、车电脑应该是没有这么厉害才对，所以。我是觉得电子节气门故障的几率会比较高，因为如果是空气流量计故障误判的话，但是它如果综合电子节气门的开机角度数据没有变动的话，它应该不会贸然喷油才对。如果电子节气门的蝴蝶阀开机角度没有变动的话，电脑贸然的让引擎喷油增加，那应该也是呈现供油过浓，应该是调转速才对啊。所以我是觉得，以那位朋友的状况来讲，电子节气门故障的几率会比较高，因为最直接的就是电子节气门它的蝴蝶阀的那个步进马达故障，它导致它的蝴蝶阀会自己作动，然后蝴蝶阀只要一作动，这个的数据就会跟着变，这是一定的，因为很直接的就是它只要一动，流速就增加，所以它的数据一定会跟着变。那如果是空气流量计故障的话，它的数据错误应该是不会导致节气门的开机角度会有变动才对。而且就像我刚刚讲的，如果节气门的开机角度没有变动的话，这一颗故障导致供油增加的话，应该车子会呈现供油过浓的状况，应该是调转速而不是转速拉伸。因为其实我的个性比较急迫啦，那位朋友讲完以后，我就一直在思考这个问题，所以我最后我的感觉啦，应该是电子节气门故障的几率会比较高。就像我刚刚讲的，电子节气门它只要一作动，一定伴随的就是空气流量增加，然后车电脑侦测到空气流量增加，节气门开机角度变大以后，它就会增加喷油量，所以就会导致你的转速拉高，这个是比较合理的解释啦。像我们这行车的话，进气软管如果破掉，因为变成说空气没有经过空气流量计而进到引擎室里面的话，它很单纯的，因为节气门角度也没有，它很单纯的就是空难比异常导致怠速也会不稳，这是一个。然后再就是刹车总泵那边有一根管子，它也是接到进气气管那边。那如果是那根管子有裂的话，它也是都没有经过空气流量计直接进到引擎，所以会变成是怠速不稳。所以说，我记得我最后回复那位朋友，我是跟他讲说，因为他也是他自己的判断，也是可能要么就是空气流量计故障，要么就是节气门。当然以我们自己 DIY 修车的角度来讲，当然是希望能够花小钱就能够得到最好的结果，那所以我也是这样回复那位朋友，就是希望能够花小钱就能解决问题最好。但是毕竟总不可能骗人吧，当然我真的很希望它就是空气流量计故障就好了，花个小钱把问题修理好，这样是最好。但是以实务经验来讲的话，刚刚讲的这个状况真的比较偏向于是电子节气门故障。能不能清我是不清楚，因为就像稍早讲到，很多电子节气门已经没有怠速马达这个东西了，它已经整合到整个电子节气门里面，它的步进马达回去就已经负起了怠速马达的功能，然后它会去微调蝴蝶阀的开机角度去修正怠速。所以说综合以上刚刚所有讲的，怠速不稳除了会掉转速以外，它还也有可能会提升，
因为毕竟所谓的代书就是在没有任何外力跟额外的燃料添加之下，引擎的最基本的运转速度，那个是怠速，只要超过或低于的话，那都叫做怠速不稳。像那位朋友的状况，我是觉得很有可能是电子节气门本身的问题，因为只有这个故障才会导致喷油嘴跟着动。就像刚刚讲，如果空气流量机故障的话，节气门角度没有动，我真的是不清楚。如果空气流量机故障，电子节气门会不会自己作动？这个我就不太清楚了。但是如果以最直接的，以它的这状况下去做研判的话，很有可能是电子节气门。当然了，怠速不稳的状况有很多，譬如说点火系统不好，它也会导致怠速不稳。然后很多周边的东西，像火星塞状况不好，它怠速也会不稳。然后像可能酒放没开的话，也会怠速不稳。像我刚刚车发动的时候，我就观察到我的怠速飘的比较大，然后你听排气管声音会砰砰，会再砰砰一声。这个没有出去跑都不确定了、啊。然后希望过两天封面过后赶快放晴，找机会我会把车子再稍微的整理一下。火星塞啊，该清的一些做检查，接头一些做清洁，然后出去跑一跑。其实车子没有这么容易坏，车子要么都是放坏的，你只要正常有在做正常保养，不要做过太过激烈的超价的话，当然你要超价你一定要付出代价，油用好一点，然后很多东西都要去注意。基本上引擎没有那么容易故障，除非先天设计的瑕疵。好啦，那今天这个关于怠速不稳，怠速会无故提升、无故拉高的这个问题，我的见解啦，我的感觉是这样子啦。如果各位朋友有不同的见解，可以提出来，大家一起研究。因为其实我的频道，我说实在话，我很希望大家能够有点类似集思广益，有什么问题丢出来，懂的人可以帮忙回答。啊，我懂的我也会回答，不懂的话我可能会帮忙查一下资料或问一下朋友啊，看他们知不知道到底详细的状况是怎么样。但是我必须先决条件先跟各位讲，就是隔空抓药真的没有那么准，但是至少你会有一个方向，有一个方向你可以去做一个研判。好啦，那今天就到这边咯，谢谢各位，拜拜。